中华花坛的八卦山有业者打算要用20公顷的地来垦土石，这地方是真烦恼，生态会受到迫害，所以业者伫今仔日赶紧来举办说明会。反对不当开发！反对不当开发！民众求保条野鸡啊抗议，因为有雪竹业者安装伫中华关花坛乡伫咧八卦山的一大山谷，设所在屯废土。在月30顶埔举办开发案说明会，有成百人入去会场关心，部分民众强烈反对。这个好山好地吼，无适合做这啦。若要摕垃圾土去囤来吼，无国家土地无嘛较大地。业者表示，囤废土的所在是利用现有无咧使用的山谷地来开发，大约20公顷，拢总要囤298万立方公尺。所囤的废土拢是氢气土、土煤、搞水分的土，废弃物拢未包括在内。所以我们大概都是以干净的土方，就它出厂也要管制，我们这边接收也要管制，它都会有查核的机制，所以不是说我们开幕就随便人家来倒，不是这样子的。不过，环保团体认为，这块土地有38%面积是林业用地，10%是山崩地较敏感的所在，10%较低势。2021年，也有工程业者申请伫遮设立供电厂，互县府以维护生态做理由来驳回。县府打着应该爱打同款的立场来否决这站开发案。山谷本来就是要让它作为一个泛洪区，然后现在是极端气候，不应该是来填埋这些废弃物的。他居然是这种心态，说我山谷就可以把它填好了，然后又可以加以利用这土地，我们觉得这是一个很荒谬，然后对环境不友善的。我们是审理机关的，就是环评法规定，应该比如说几天前要揭露相关资讯，那揭露的内容有没有完整，我们只能做这件事情。中华关环保局强调讲，这站今马交业者举行环境影响说明书的公开说明会，所来资料准备好势送件，县府会按照今马有的法令来审议，未有特定立场。记者中华报道。